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早上我们再来这家店家呢是台中自己本身呢个人非常欣赏的店家，因为阿志老板的手艺非常非常的厉害，那在业界的口碑也非常非常棒。这里是东山路跟环中路口的正东汽车哈，正东汽车。那今天要施工的车子呢是 Mondeo 的五代，这台是 Wagon 的车款哦。Wagon 的车款它的底盘基本上是跟四门的是相同的。那我们因为麦克风还没修好，所以收音的话还是有一点嘈杂哈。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它原厂的避震器悬吊系统，还蛮特别的。这台是五门的 Wagon。那应该是有很多的 Wagon 的车友有帮我们介绍吧，这一台KT 卖的还不错哦，那很谢谢 Mondeo 五代的车友，我记得高雄永义好像也装了两三台哦，那台中的话也有车友安装，那整体的 CP 值，我们 KT 的 CP 值还算蛮高的哦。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它悬吊跟一般的车子不太一样，它的后悬吊系统其实跟野马的 S550 是很相近的悬吊系统，但是野马它是后驱的车种，那这一台车呢它是前驱的，可是它的整体架构悬吊系统有很多的地方呢都是共用的哈、哦、例如说它这些的局部零件哦其实都是跟野马的 S550 都是相仿的哈、哦、所以它的后面的底盘悬吊系统跟四代的话算是一个还蛮大的差异性哈、哦、所以它的后方是走一个短行程，那弹簧的话这么轻的车款哦，但是它的后轴的设计呢，弹簧比较偏向支点，所以它的公斤数还蛮高的，配到14公斤。也许有的车友开一样的车款，或者是说本来开其他车啊，假设好了哈，我们开西美八代，后面才配6公斤哎，但这台车不是后轮驱动的车种，怎么会配到14公斤呢？那主要是因为它的弹簧设计是比较偏向支点，所以它的弹簧公斤数就会变高哦。所以你看到它的弹簧线径非常非常的粗。那车高的调整哈，它的后方的这些零件呢，其实跟野马的 S550 是一样的。这里是一个调整机构，那这个调整机构是在调整车高的。好，这个是我们后方的弹簧，车高的调整是从这个地方来做调整，因为从这里呢统称它的长短，并没有办法改变车高，所以车高的调整哈是靠弹簧上方的这个调整机构。那一般来说，假设是我们工厂里面，或者是其他店家在拆装这台车呢，可能拆装的时间会比较久一点点。像我们施工野马哈、哦，野马的话安装的数量比较多，野马施工的时间最少要大概3.5小时到4小时。但是正东的老板哦，他的对底盘是最专业最专精哦，所以他们在拆装的速度呢，远比我们工厂的熟练度、还有熟悉度、还有成熟度哈、哦，都比我们还要来得好。所以很推荐如果有台中地区的车友有开相同车也好，或者是其他车系也好，可以到正东车房改 KT 的避震器，因为正东的对一些手路的要求了哈，种种的要求都非常非常讲究哈，而且这里就有定位机台，还有一些轮胎拆轮胎的设备哈，都是很棒的一些专业的器具哈。那这里的阻尼调整 ，KT 除了筒身可调，还有它的高低可调之外呢，它的阻尼也是能调整的。后方的阻尼调整呢，不是设计在上座的下方，因为设计在上座的下方，它的行程是还蛮有限的。如果我们在设计上座的下方的话，它会再浪费掉大概30到40 mm 左右的行程。那这个行程牺牲掉了之后，它的舒适度就没有办法那么好了。所以这台车的阻尼调整是设计在上座的上方。这里有一个防水盖，我们把防水盖打开之后，从这里就能做阻尼的调整了。那一样是顺时针变硬，逆时针的话是变软哈，所以从这里就能够做阻尼的调整。那可以看到它的避震器跟一般的结构不太一样，这个是原厂的避震器，它的避震器呢下方不是一个铁套式的形式哈，是从下方锁两颗螺丝上来，那其实就是跟 S550 是一样的规格的哈。如果有业内还没有开发好这台车的话，这里的局部结构就是跟野马的 S550 都是一样的哦，都是一样的。所以它的行程其实是走一个短行程，而且阻尼一定是做的特别硬，哎，都是有，不好意思哈。所以这个它的后筒身的设计是这样子，那它上座的设计就是刚刚提到过了，我们从这里上方可以做阻尼的阻尼
的调整哦。它上座是需要沿用的，前面的上座的话就不需要沿用哦。它上橡皮的话，这个是弹簧的上橡皮，上橡皮的话是不需要沿用的 ，KT 就有附了哈、哦，有附一个Hello Key。好，这个是原厂的悬吊系统，它原厂到了五代之后哈、哦，它的下方的结构就改成是一个传统式的麦花臣，是锁两颗螺丝的方式，跟前一个世代的四代是不太一样的哈、哦。它上座的话，上座的话是一个比较特殊，稍微有一个它算是一个母孔，就欧系车比较常见的设计。但 KT 的话，也都有附一个全系的上座，而且有附轴承，所以上座的话不需要在它靠弹簧压缩器压缩之后把上座拆下来，不需要哈，我们就直接有附一个全系的上座。这个车还超新的，上座其实一定都还是好的哈。但是如果可能过了八年、十年之后要改装避震器的话，那就会遇到那原厂上座有可能需要再花新的费用啦，或者是轴承需要再花新的费用。但改 KT 的话是不需要的哈，我们就都有附新品的哈。这个是原厂的避震器。那原厂的话，它有一些这个应该是油管固定线的位置，还有这里是锁离载栓的话，这些的相对的位置哈，我们也都有做一个专门使用的规格。那我们来看一下 KT， 有一边已经装好了。这个是还没有装上去的，副驾那一边的，好，这个是副驾这一端的。那驾驶座这一边的话，它的像是这里有一些油管固定架，好，这里油管固定架，这个的话螺丝还没有完工嘛，哈，这个等一下会锁上去的话，这个角度都是专车专用的规格。那这里有那个离载串，离载串的话不需要再换可调式的离载串呐、啊，或者是再多花费用买强化的离载串。直接沿用原厂的规格就好了，而且这个的固定的角度呢，直接可以用它原厂的 ABS 感应线的是扣去，是可以都是吻合的，哦，都是吻合的。那前面的公斤数，我们所配置的公斤数是180厂8公斤，哦，因为这台车我们所配置的弹簧公斤数是8公斤。那车高的调整跟后面 Hello Key 的方式是不同的，车高的调整是从小管上方这个银色的齿轮状的托盘来做调整。那这个齿轮状的托盘，我们把它旋松之后，它的整体长度如果变长，车高就变高。所以这一台车能够调到最高，几乎差不多可以跟原厂一样高。那最低的话，大概是半指到长轮的程度哦，都还可以。所以它能调高跟调低的范围啊，相当的宽，而且调高跟调低的乘坐感觉呢，是差异不了多少，因为不是靠压缩弹簧去改变车高的嘛哈。那用料的部分的话，KT 的用料像油封，我们使用的是日本 NOK 的油封。主尼友的话是使用一整桶进口意大利 ID 的主尼友，所以用料的话都相当的不错。那上座的话，镜头带得到吗？它的上座哈、哦，绕过来这边。好，上座的话，这里是有三颗，这个都还在继续施工当中哈、哦。这三颗螺丝一样沿用原厂的就好了。那上座的中心调整钮，这里会有藏着一个在调整阻尼的部分，是从这个地方来做软硬的调整哈、哦。所以它的这一台车，如果我没记错的动力，因为我对 Mondeo 比较没有那么熟悉，这台车是五代的 Mondeo 的 Wagon， 这台车应该是2.0的 EcoSport 的引擎，应该是240几匹、250匹那一个引擎。所以这台车整体的动力啦、空间、底盘的种种表现呢，都相当的不错哈、哦。这个是原厂的动力，而且车头的话也比四代的流线很多很多，所以这台车整体的 CP 值很高很高。那这台车在台湾来说，有做这台车避震器的厂家应该比较少一点点，好、哦，厂家比较少一点点。那这台车我们在高雄好像也有车友有帮我们，可能是刚好有车友帮我们推荐，不然这台车其实在台湾的销售数量当然不可能会像是Artis 啊，或者是一些小车的数量销售的那么多，但是我们这台车卖的还不错哈、哦，因为我们有做一个专用的规格，给这台 Mondeo 的不论是 Sedan 的四门款，或者是 Wagon 的哈、哦，我们都有专用的规格，给这台车来做一个专车专用的规格哈、哦。所以以上是今天的直播，有什么问题啊？有人说原厂避震器可以用多久？原厂避震器哦，原厂避震器的话，其实福特的原厂品质呢也相当的不错。那最主要的是有两个
判断的方式。第一个，假设是有发生有漏油状况，那就是该汰换了哈。第二个，如果有异音状况的话，就需要针对这些零件来做检查。那原厂避震器的话，它的寿命的话，一般来说了哈，都大概十万上下。可是我们昨天也有换，前几天在我们自家粉丝团里面做分享 Super B 哈，那一台的话已经有大概快大概14万15万公里，所以会因为使用的状况不同，假设我15万20万公里全部都是高速公路，那其实它的避震器寿命还可以再撑很久。如果这十五万公里里面呢，大部分都是很激烈在操控，或者是都是在山路上操控，那我想它的避震器也差不多，就算没坏掉的话，也差不多大概快到需要汰换的程度了，所以会跟个人使用习惯或者是驾车的状况有很大的关系。譬如说我们常常在满载啊载重车上的乘客的重量又比较重的话，当然对悬吊的负荷就会稍微比较大一点，那悬吊的寿命就是相对的比较短一些。那其实这些都已经有一些很科学的检测方式，像是底盘有一个动态测试仪哈，这个也能从科学的方式来检测出它的阻尼是不是有衰退，这个是一个比较科学的方式。但是动态测试仪的话，在底盘界的它的普遍性的话还没有那么高，而且上动态测试仪来测试避震器是不是还好的哈，也需要一笔费用啊，所以一般大部分还是会让像正东这样专业的店家技师呢，来判断各位的悬吊系统是不是有需要做更换。有人问MK5.5 MK5.5 搭载的电池， MK5.5 应该指的也是 Mondeo 的 5.5 代是吗？如果是 Mondeo 5.5 代哈，其实它如果有降电子悬吊的话，其实有很多哈，比如说宾士的 W205， 还有一律都是搭配电子悬吊的M4 哈 ，M4 或者是 BMW 的 F82880 这些系列哈，还有Golf 的系列。还有甚至是Super B 的三代 LNK 的，这些都是搭配电控悬吊。那电控悬吊的话其实都是可以对应的，但是它有两个对应的方式。第一个，我们插原厂的 ECU， 用编程的方式把它编程成一般非电子悬吊的系统，这个是第一个方式。那也大部分的话会需要有个费用。第二个方式就是我们有一个对差的讯号线，让它欺骗原厂的讯号线来达到不亮灯，就可以使用传统避震器，所以有两个方式都是我们经常在改装时候会使用到的方式。有人问费用？费用多少？像 Mondeo 五代的话，这一套的话 ，KT 的一般道路版本是29000块，那一般日系车哈大概是26000块，那有一些车款是比较特殊的，譬如说W220气压的，或者是 Audi 的 A8。或者是GTR R35 的话，那这些车种的话，我们就大概是32000块，所以我们的一般的价钱大概是落在26000、29000跟32000这几个区间。好，大概以上是这些问题。那很欢迎，如果车友呢持续有问题的话，可以询问我们的小编。那如果有需要试乘的话，也很欢迎跟我们小编联络，我们都有实车可以提供给大家来做试乘哦。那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了。谢谢，下次有机会我们再到其他的店家曝光哦。谢谢，拜拜。